这台 R35只要修不好，我就给它买下来，这是我对车主的承诺。它的故障现象是，当你拐弯的时候呢，油门给不了油，看到没有？我这个时候油门已经给到底了，它还是给不了油。别天天吹牛逼说什么专修疑难杂症，修这修那，哪那么多疑难杂症啊？只要这个疑难杂症最终可能找出来的话，可能是一个很不起眼的小问题。那么今天我就以这台 R35给大家讲解一下，像这台车今天能轮到我的手里，也是修遍全深圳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到底问题出在哪里，找出这个问题可能会让你们笑话。关键呢是仪表还有电脑里面没有任何一个故障码，这才让你们头痛。那么为什么每年我们修了那么多疑难杂症？那是因为我们对这些线路，还有这些电脑板里面的程序，然后看到没有，对着机械、变速箱还有底盘的一些构造，包括一些编程啊、刷写成绩，我们都是非常熟悉的，这都是我们日常工作的范围之一。它的故障现象是，当你拐弯的时候呢，油门给不了油，看到没有？我这个时候油门已经给到底了，它还是给不了油，直到出弯的时候呢，才能给得起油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后边的 ABS 的这个传感器啊，看到没有？左边是长的，右边是短的，看到没有？它其实左右两边是装反了。然后你看对一下配件图的话是这样，右边长，左边短，那它现在就左右装反了。怪不得这个数据流的话，你拐左弯的时候呢，你的左边多，右边少，那它就监测到你在打滑 ，ABS 就一直跟你说你的动力，看到没有？这个 ABS 就左右两边把它反过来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波箱的话呢，也不知道经历了什么。你看这个放油螺丝，再怎么样也是台100万跑车啊。其实哪有那么多的疑难杂症，台最终找出问题都是人为故障。这个 ABS 对调回来，我们来试一下车，拐个弯，看到没有？现在这个时候就有油门了，油门给多少动力来多少。那么之前为什么反过来之后呢就给不起油？因为那个时候的话呢，你拐左弯的时候，左边的轮速应该少于右边。那么实际上的话呢，你装错传感器之后呢，左边的轮速会大过于后边。那么这个时候后轮它会监测到，这个时候你是在打滑失控的状态。那这个时候为了安全起见，就会把你的油门动力给锁掉。最后你们的车有没有像同样闹心的疑难杂症？告诉我。